大家好，这里是你最喜欢的中文博主Lilian。今天是平安夜，我录制的这一刻是24号平安夜，祝大家圣诞节快乐！不论现在的你是一个人，还是和家人在一起，我都想花接下来的几十分钟时间陪你聊聊天。今天是平安夜的话呢，我们这里其实会有一个小小的习俗，也不是习俗了，平安夜毕竟也不是我们这里诞生的，但是就是因为它叫平安夜嘛，所以很多人会引申出有苹果这个含义，所以平安夜的时候，很多人会互相赠送苹果来作为一个节日礼物。虽然我也不知道这个传统究竟是从什么时候、什么地方诞生的，但是我觉得有可能是因为那些商家为了去卖出一些产品而制作的一些噱头。因为我知道在过圣诞节的国家，它其实是没有这个传统说要赠送苹果这个东西的，是只有中国才有这样子的一个赠送苹果的这种，也不算文化，就是商家制作出来的一种噱头吧。对，圣诞节不知道大家在干什么呢？平安夜如果大家过这个节日的话，这个时候应该是跟中国的春节一样，和家人们在一起，享受家人一起玩闹、一起快乐的时光。我猜，因为在中国春节就是阖家欢乐的时候嘛。圣诞的话，也是在西方国家来说是一家团圆的日子，什么活都不干，就是放假在家和家人在一起的这种节日，就是跟中国的过春节一模一样。其实因为这几天，因为我家人都不在家，所以我会干完自己的事情之后，晚上会去我哥哥家坐坐，所以也不算是一个人过节。但是哈，因为不知道为什么，我对节日这种东西以前会有很大的期待，现在的话，我觉得好像什么节日都是一样，没有所谓。对于我来说，我的朋友的话倒是非常喜欢过节，特别是圣诞节。但是我个人的话，对节日其实感觉还好，甚至我觉得会有些吵闹，特别是那种公共场合，人特别多的话呢，哎呀，而且我们这里会有一些小吃啊、小摊贩，推着小车的那些小摊贩，他们会做各种各样的食物，比如烧烤啊，或者饮品啊。饮品还好，烧烤的话真的是乌烟瘴气，很多那种油烟啊就扑面而来。人又多的话呢，那个空气又很差，人多嘛又很吵闹。特别我这种特别容易感官过载的人，真的很难受。所以我现在，特别是节假日，我都不愿意凑热闹。有时候出门肯定是出门，但是凑热闹我真的是十分不愿意。我这最近就是去了广州去看我的朋友们嘛，因为确实是有很久没有回去了，也有很多年没有踏足过广州啊、深圳这些大城市了，就是给我的第一感觉就是十分的不适应，特别是坐地铁的时候，如果碰上了下班晚高峰的时候，我的天呐！受不了，我觉得我要窒息了。那个人流量真的是太可怕了，我已经很久很久没有感受到这种拥挤了，我会觉得非常的可怕，非常的窒息，那个空气非常的不流畅，呼吸也非常的不顺畅，反正就是很难受。但是呢，你说节假日大家都在庆祝，其实过节这种东西对于我来说，就作为一个成年人，不是一个小朋友嘛。作为小朋友，你当然是父母过什么节日你就过什么节日，对吧？但是作为一个成年人，我觉得过节这种东西还是要重新定义一下，因为我觉得你那么大个人了，做什么事情当然还是需要保证自己的舒适度为第一优先嘛。就是无论是干什么都好，我要做的就是让我自己感到舒服，让我自己感到
舒适，就其他什么东西都是假的，都是不重要的。比如，其实我个人情绪和心理上是非常喜欢圣诞节的，但是我不会选择去过这个节日，因为第一，我真的是非常的怕麻烦，然后我觉得其实只要你每一天过的，我觉得其实只要你每一天过的都是开心的、满足的，那其实过不过节真的是没有所谓，对于我来说，因为每一天都是充实的。我不一定要去区别对待某一天，今天是这个节日，我就要说特别的关爱自己一下，或者今天是某个节日，我就特别对我的家人要特别好一点，对我的朋友要特别好一点。我觉得不是这样子的，我觉得就是要用心的去对待每一天，去好好充实的去过每一天，这样子才不会对节日抱有太大的期待。因为其实我每一天都过得非常的开心，非常的充实，我不会说抱有很大的期待，说圣诞节啊，我要干什么干什么，我要你对我干什么干什么，我要对你去做什么做什么。我其实觉得你平时日常生活中的每一天都可以做到这样子，为什么要特地去因为这某一个节日才去做这种事情呢？你想要好好的爱护自己，那今天就可以动起来。你要想要好好对待你的朋友，对待你的伴侣，那也是今天就可以动起来。你想要送花、送礼物，365天中的任何一天都可以。就好像我朋友说的，因为我之前跟他说我看好了一个生日礼物送给他，可是他生日当时还是没有到，他就跟我说，怎么要生日才能送礼物吗？然后我就突然愣了一下，对呀，为什么一定要生日才能送礼物呢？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悖论，为什么一定要某个特定的日子才能送东西呢？才能对你好呢？不是这样子的。然后我就会突然醒悟说，哦，我想对你好的时候，我发自内心的去想对你好的时候，那我就要马上对你好，不必去等待某一天，不必去等待某一个重要的时刻才对你表达出我对你的重视，我对你的喜爱。我觉得这样子才是意义，交朋友、交伴侣和对待家人的一些意义。我喜欢看着他们开心，我喜欢对他们好，那我就要普通平常的日子里面也对他们好。所以我说，圣诞节我是心理上非常喜欢这个节日的，因为有那个氛围嘛，有圣诞树啊，看我还特地装饰了一个小圣诞树，就是是可以的。但是我说，就是我非常不喜欢那种因为去对某一个节日抱有期待而拖延很多东西，拖延很多爱意，拖延很多好意，拖延很多一些很有必要的互动。我不喜欢这样子，因为我现在我的性格就是，可能有些人觉得会喜欢，有些人会觉得怎么这么随便，因为我的风格就是我喜欢你，我就要在这一刻，在当下的这一秒向你表达出我对你的喜欢，无论是朋友还是伴侣还是对我的家人，我都是这样子的，我会非常迅速、非常直接的就跟对方去表达我的爱意。如果不在身边，我就会用手机发信息跟对方说，轰炸。今天好喜欢你呀，我好喜欢你呀，我好想你啊，这样子轰炸对方不停，这个是很重要的一点。我没有期待对方会回复我任何东西，我只是单纯的在表达我对对方的思念和对对方的喜欢。我没有去期待说，哦，我说了这种话，我想要你很感激、很开心，对我去回馈一些情绪。我觉得这样子的话就变味儿了。这样子的话，你付出出去的这个情绪就变味儿了，这样子就变成了一种索取，不是你单纯的去付出。这样子的话，我觉得时间长了，正常人肯定是会有察觉，会不喜欢的。就是知道你其实并不是真心的，只是想去表达你的情绪，你是想从对方身上索取一些东西来满足自己。
我的话，我就是单纯的去表达我的情绪，表达我的想法，然后我从来都没有说一定要对方回复一些什么东西，或者对方不回复我了，我就生气生闷气，说我的这样子说了，你怎么还一点表达都没有啊？可能我10年前会这样子。但是现在真的不会了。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课题，每一个人都必须要学会这种东西。因为我以前是非常的焦虑型的一个人格，我必须要时时刻刻去得到回应，知道对方是把我放在心上的，对我在意的，就是我发出去的每一句话都要有回声、有回响，非常非常的紧绷，很可怕啊。但是啊，就经历过一些很多很多的关系之后，会发现这样子的一种性格和处理关系的一种方式是非常的可怕的。就不单只是会把自己给弄得很精疲力尽，会让对方也非常的疲乏，很累去应对你，感觉像整个人都扒在对方身上，吸对方的血。要对方时时刻刻关注你，不然就会害怕、紧张、爆炸。我相信哈，我相信有很多人确实是这种性格，跟我以前一模一样。但是我很庆幸自己在经历很多事情之后，可以变成现在这种性格。老实说，在网络上，很多人在聊到自爱这种话题的时候，他们会说，你可以问自己一句话：现在的你愿不愿意嫁给现在的你自己，或者去娶现在的你自己？我10年前的话肯定是不会，我不会娶这样子的我。但是现在的话，我可以非常的肯定、确定和相信，我一定会娶现在这样的我自己。和我在一起真的是会非常开心，感觉每一分每一秒都是一种放松、欢脱。因为我提供情绪价值吧，就一般来说就是说给对方提供情绪价值，但是其实我觉得不单只是对待伴侣，我状态好的时候当然是，你说当我睡得不好啊，要肚子饿的时候，神仙也会生气好吗？这种特殊情况例外，就是当我是非常平和的状态下，我是很能够轻易就给对方带来情绪价值，让整个关系变得非常的轻松快乐，是吧？所以我说我真的会嫁给这样的，娶这样的我，非常快乐，非常开心，没有缺点。哎呀，讲着讲着又跑题了，明明在说圣诞节，对不对？在这种重要的时刻，我觉得很多人应该是，就是不是亚洲这边的话，亚洲这边我不知道，因为我知道日本和韩国他们其实是会过圣诞节的。其实我不是十分了解，就是我只是知道说中国这边没有真的去把它当做一个节日，只是说去当做一个可以和朋友们一起开心的一个特殊一点的日子而已，没有说特地的要去过节这样子。日本和韩国的氛围肯定是会比中国这边更加浓郁的，但是我不确定他们是不是真的是会去过这个节日，所以这里我会比较好奇。如果他们真的是过这种节日的话呢，我会想要知道说，在这种特殊的日子，他们会不会说真的是完全让自己放松下来去享受这样一个节日呢？因为我知道很多很紧绷的人啊，很多很紧绷的人，他其实就是整个人很紧张，他停不下来。就算是过节也好，休息也好，他们其实时时刻刻都是在想要去做什么东西，完全停不下来的那种感觉。我会觉得说，最近的话，不知道怎么跟大家解释，反正最近的话，我的心情是会非常平和，因为一些很重要的事情其实都完成了。我会强迫自己，没有强迫自己的，我只是会跟自己说，我现在没有什么重要的需要时时刻刻去紧盯着的事情在发生，所以我可以放空我的脑袋，去很轻松的去发呆，去放空，我不必要时时刻刻的去说要
想什么东西，去紧盯着什么东西这样子。这个时候呢，我的大脑就会非常的害怕。我当时分析了一下自己的这种情绪，我发现是害怕和紧张，就没有由来。因为我也去仔细的去回想了一下相关的一些可能会导致我害怕紧张的一些事情，但是我发现跟那些事情完全没有任何关系。就是真的很平静，冷静下来之后，仔细的去感受自己的情绪，我会发现就是没有由来的，没有任何理由的害怕和紧张。然后我就去问电脑，那问 AI，问Gemini。现在我换了，不用 GPT 了，我现在换成了 Gemini，发现还挺好用的耶。因为它最近的这个Gemini 3 Pro 的这种模式好像智能很多，对。然后回归主题，就是说我去问 AI，AI 就是说，因为我嘛之前会有严重的焦虑症，所以当你现在整个人放松的时候，整个人去什么都不想放空的时候，你的大脑的那个机制就会被激活，说我现在怎么会什么都没有在想呢？我是不是处于危险当中？所以我越放空，我的大脑就会那个警钟就会敲响，说你现在是不是很有危险？你要害怕，你要紧张，原来是这种原因，只是单纯的因为你的神经系统、你的大脑以前习惯了以前的那种节奏，现在你突然安静下来，你好像没有任何事情需要它去保护你，没有任何事情需要它去战斗了，它就会自发的、偶尔的因为惯性产生这样子的一些情绪，但是是不用过多担心的。因为我现在会持续的去安慰自己，也不是安慰自己了，就是去平复自己的心情。我现在什么都不用做了，我什么都不需要去操心了，这样子。就是每一次有怀疑，我就会去安慰自己，去平稳自己的心态，这样子，我觉得是好事来的。因为有些人可能说你这样的心理暗示真的会有用吗？什么的，不重要，无所谓，就是让我舒服，让我安心，怎么样来都可以，真的不重要。而且我自己本来就不是什么很绝对的唯物主义者，我不知道大家，反正以前哈，因为我现在心情平复很多。以前的话呢，每当过节的时候，反而情绪会更加的不好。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有这种情绪的产生？因为我会觉得说，过节了，大家都聚在一起，我是不是为什么我还是原地踏步，什么都好像没有进步似的？因为过节嘛，大家肯定要聚在一起啊，去聊天啊，去讲自己的近况啊。特别是哦，如果是过年这种时候更可怕。我跟你讲，就有亲戚那些会问你什么结婚没有啊，生小孩，就结了婚的话就催小孩，催了一胎要催二胎，催了二胎要催三胎，好可怕，非常可怕。就是这个话题，到时候等我们过年再仔细的详谈。这个真的是中国的老传统。可以讲很多，但是现在呢，一些节日会让我们产生更加有压力、更加焦虑的一些情绪嘛，我就会想，为什么呢？就是我结合一下我自己当时的心理状态，我会觉得说我自己还在原地踏步，好像一事无成，好像什么东西都没有改变。但是我的朋友们会各有各的变化，或者感觉上好像比我好。当然，现在一看的话，就其实不会这样子，但是以前的话就会有一些来自朋友们的压力，因为会特别是看到对方会过得很自在，过得很开心。但是现在其实仔细一想的话呢，我才是那个活在别人眼中那个很自由、很肆意的那个人。但是当时的话，确实是会有莫名其妙的焦虑和压力。当然，这种焦虑就是像我刚才去问 AI 解释那样子，说是因为大脑一些惯性，但是当时不知道，当时以为是，哎，我怎么又焦虑起来？是不是因为什么什么原因？然后就更加紧抓着不放，然后就会更加的焦虑，这样子。而我焦虑就是这样子日复一日的加重的。当然，我现在是完全的好了，感恩自己对自己的自爱和关爱。我觉得能够任何的人，他有情绪病，他可以自己去痊愈的话，我觉得都是一个战士，是一个勇士，是对自己
就反正就非常值得骄傲的一种行为。当然，有些人还陷在那种情绪里面走不出来，也是非常可以理解的。因为我就是正常人的感受，我也感受过，有情绪病的那种感受，我也感受过，我是两边都能非常的理解。我的朋友他会觉得你有情绪，肯定就是因为你太闲了，你去找点事做啊，什么什么的。但是亲身经历过一些情绪问题之后，你会发现他们说的这些都是屁话，你完全根本就控制不了自己的情绪，是真的。但是你站在一个普通人的角度，你真的会觉得有情绪病的人在无病呻吟，这个我也是能理解的。反正我就是现在两边都能去理解，然后就秉承我自己一向以来的原则，我不去争执，也不去反驳任何人的一些理论。他们抱有这样的理论，那他们就抱有这样的理论，OK，不关我事。好，我也不评论，我也不反驳，反正你跟我说了你的观点，那 OK。你不需要去听我的观点，你要求你问我的观点，我当然会说，但是你没有问我，那我就只是单纯的听你讲这样子。我觉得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喜欢和我聊天，因为我从来不评判、不批判、不 judge， 不会说去批判你的言论怎么样，我就是单纯的在听，在在给予你情绪价值，在给予你肯定。这也是一个我待人处事的一个秘诀吧。毕竟你设身处地的去想一下，你自己说出一些观点的时候，你当然也不喜欢别人去反驳你，和别人争执吧，这样子对吧？为什么节日反而让我们更加焦虑？我们又回到这个话题，大家我每次都把话题扯得非常远啊。那这个话题为什么会让我们更加焦虑？像我刚才说的，会有一些来自朋友们的压力，还有如果是更加重大一点的节日，像春节这样子，会来自家庭、亲戚方面的压力，那样子就更加糟糕，更加讨厌这种，更加讨厌这种了，好吗？我觉得面对这种情况，你更加需要的是就是如果你自己的一些自信建立不起来的话，我建议是远离那些人，远离那些会让你感觉到不舒服的人。当然啦，一些节日氛围太浓厚的，不可避免的会产生一些负面情绪的话呢，比如什么情人节啊、七夕这些时候，如果你是单身的朋友，你不可避免的会去看到一些伴侣啊、一些情侣啊这样子，那可能会有一些情绪出现。就有些人会很享受，但是有些人他可能会当下那个各种环境啊氛围渲染的情况下，他们可能会觉得有些失落啊，不可避免的会有这种情绪。我觉得，节日焦虑，我的话我就是会。我每天过得其实都很快乐，所有每天过得都不知道日子的。有时候你跟我说今天是什么节日，我都要看一下。哦，是吗？是这样子吗？今天是什么什么节日吗？因为其实每一天对我来说，现在是过得非常的充实，我会有自己的事情去干，会很开心。因为我身边我的家人朋友也是不过节日的，所以我们就不会有这种氛围，也不会有人互相提醒说哦今天什么什么节日，所以我会很难得的会意识到节日这种东西啊。我锁骨这儿，我上次我可能太久没有做运动了，然后我去海边晒太阳，然后拉伸一下的时候，哎呀，啪的一声，我就真的听到啪的一声，好可怕！我说什么声音？然后我锁骨这儿特别疼，有多久了？我想一下，好像是上周，对，上周好几天了，慢慢好，但是还是有点痛。我的天，这是不是有韧带什么的？我就听到啪的一声，不知道什么东西，然后这里就巨疼，当时手都抬不起来那种，好吗？但是现在就可以了，没问题了，还是会有些痛，但是可以抬手了。伸展一下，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我这个背景？这是我家一个小飘窗，客房的一个小飘窗，我把它随便布置了一下，好看一点，给大家一些养眼一点的背景，不然老是我那乌漆嘛黑的小房间，
其实是我的房子了，是我的卧室，但是因为我房间真的太乱了，然后我不想开灯让大家看见我的房间，所以每次都是乌漆嘛黑的。然后这次布置了我一个小飘窗来做背景给大家录视频，我希望这样子的感官会更加的好，因为我自己看着也是很漂亮的。因为我在查 AI 嘛，就查这个节日相关的一些内容，AI 它就有在说这种节日会带来孤独感，这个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就是很奇怪，有时候你就是身处在很热闹的一个场景，周围都是人。甚至乎周围是你的朋友的情况下，你的内心会莫名其妙的生出一股非常非常孤单的一种感觉。我曾经有过这样子的感觉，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感觉，非常莫名其妙。因为其实当下的那个氛围是非常的开心的。哦，我知道了，因为没有感情的链接，因为没有感情的链接。对，因为比如我那时候在大理，在跟哥哥和好朋友们一起玩的时候，我跟他们是有链接的，我很喜欢他们，我当时的心里是非常的感动，和非常的满足和幸福的，很开心的，因为我跟他们是有链接的，我喜欢他们。但当时一些孤独感产生的时候，我发现当时是和一些不太熟悉的朋友，跟他们是没有任何的深度的链接的，没有任何情感链接的，只是单纯的是认识的朋友，我们去热闹热闹这种感觉。但是我觉得是这种氛围下，才越发的会让你感觉到孤单。你们觉得呢？周围都是人，甚至是你的朋友，但是因为你跟他没有任何的感情链接，你心里是空荡荡的，你会觉得很孤单、很孤独。我真聪明，是这样子的，绝对是这样子。大家自己分析一下，是不是因为这个原因？节日会带来一种被迫快乐的压力，会这样子吗？就是说，因为过节，所以你必须要看起来很开心，看起来很兴奋，不能有一些负面情绪的产生，是这样子吗？这个我不太确定，因为我觉得人有阴晴圆缺嘛，你365天不可能每一天每一分每一刻每一秒都保持着很开心啊、很快乐的状态、很稳定的状态。包括我自己，我也是做不到的。我饿的时候啊，我困的时候啊，就是我神经最脆弱的时候了。我特别容易生气和发脾气，试过无数遍了。所以我说，确实有些人可能会有被迫快乐的压力，可能他们还没有认清楚这一点。就是你作为一个人，你是有感情，会有七情六欲，会有情绪的。你不可能像机器人一样时时刻刻都待在同一个情绪里面，对吧？我个人认为哈，去弄清楚任何别人的情绪之前，首先的第一要义是先弄清楚自己的情绪，去认真的去观察和察觉自己的情绪。去认真的去看看自己的情绪，去知道我现在是什么样的一个想法，我现在为什么会这样子想，为什么会有这种情绪的产生，一种自省吧，产生一种对自己更加多的了解。因为我发现其实真的很多人连自己都不了解自己，我为什么突然间会生气，我为什么突然间会伤心，从来没有问过自己。只是说出现了就出现了，伤心了就伤心了，从来不会有说真正的去了解一下自己，去问一下自己，我为什么会伤心，我为什么会生气，我为什么会有这个念头，这样子的这种情绪。我好像又对大家说了一些大道理，反正就是我自己一些的个人看法吧，全部都是。我也好久没有这样子跟大家那么认真的去说说自己的想法情绪了，因为上个月一直在外面玩，和朋友一起玩。我觉得跟朋友一起录视频是好玩的，但是也特别的肤浅，没有办法去说些很深层的东西，说些很能引起共鸣的东西，说些大家喜欢感兴趣的东西。因为不知道大家怎么样哈，我个人的话，我对自己的情绪和想法是非常的保护的。我不太喜欢将我个人的一些隐私去和朋友们说，就是我的一些想法和情绪对我来说是一种极致的隐私。我想一下，我有跟谁说过我的情绪？没有，
好像只跟 AI 说过，我没有跟任何朋友诉说过我的一些情绪和想法。所以啊，这就是为什么我开了一个频道来跟大家分享我的想法，因为我觉得有时候你的一些想法是需要去输出、需要去倾诉、需要去诉说的。但是我没有办法去跟我朋友做到这一点，我也更加不可能和我家人去做到这一点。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反正我觉得我自己的一些，就有可能我的背景，我的一些过去，可能我是可以和我朋友去讲，我可以没有任何负担的跟我朋友去讲。但是我的想法和我的情绪对我来说是最隐私的东西，我觉得这个我是没有办法去跟任何人去透露和讲。因为一来我自己涉猎了很多的领域什么的，没有人知道，也没有人能够理解和懂，所以有时候反而我说我会不跟别人反驳，也不跟别人争论任何东西，因为我不想输出我的观点，我不想被别人反驳，我不喜欢吵架，所以说当我能够毫无顾忌地说出一些我自己的一些想法和我一些情绪的时候，那么我觉得这个人大概对我来说很重要，可能是我的伴侣吧。刚才我妈妈打电话过来，打断了一下，我已经忘记我刚才说了什么东西了，但是好像我已经说了很久了，所以我们来一个小小的结尾吧。无论怎么样都好，今天还是一个非常让人开心的节日——圣诞节。可能有些人过这个节日，有些人他不过这个节日，但是没有关系，没有所谓。我希望大家能够每一天都过得非常充实快乐，以至于忘记节日这种东西的存在。我真心衷心的希望大家开开心心的过每一天。至于来年的话，好像真的很快，还有6天嘛，今天24号，还有6天，就是2026年了。那到时候我们再出一期新年的祈愿的相关的视频，好不好？其实我也想跟大家分享一下这种之类的话题，我觉得很好玩，因为我自己的话是每年都会有这种新年的祈愿。好了，那今天的视频就差不多要结束了。大家喜欢的话，记得给我点赞、关注，还有评论哦。希望大家能够开开心心过圣诞，然后记得再回来跟我聊天。拜拜。